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黄宇。那关注我频道的小伙伴都知道，在我的频道中发布过很多关于如何用达芬奇去制作各种转场、各种特效、各种文字效果的视频。目前我觉得达芬奇这款软件的功能已经足够强大，即使是免费版本的达芬奇，我觉得它在剪辑方面的功能已经足够和 Adobe 的 Premiere 还有 Final Cut Pro 进行相比。同时，达芬奇还有强大的一个调色功能，所以我们也看到有越来越多的内容创作者，他们决定使用达芬奇这款软件来编辑他们的视频。那我觉得达芬奇这款软件目前的缺陷就在于它的模板太少了。随着达芬奇这款软件逐渐流行起来，我们也看到有更多的人开始制作关于达芬奇的模板，这样的话能够进一步提高我们在剪辑方面的效率。那在今天这期视频中，我们就讲一下如何去使用一款达芬奇的一个模板，如何去安装这个模板，它究竟包含哪些功能，以及它能够如何提高我们在创作视频上的一个效率。那大家在视频的开头已经看到了，视频上写的 Include Paid Promotion， 也就是说今天我们介绍这个模板是一个付费的模板。当然这里大家可以在看过这个视频后来决定这个模板是否对你适用，然后再决定是否去进行购买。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可以一起来看一下如何去安装和使用这款模板。那这个模板的购买链接我已经放在了视频下方的描述栏里面，大家可以通过链接去进到这个页面。那大家可以看到上方这个网页是 Video Hive， 那这个其实对模板了解的小伙伴应该都对这个网站并不是很陌生。无论你是下载一些 PR、Final Cut Pro 还有 AE 的模板，这个网站上都包含了大量质量很高的一个模板。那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达芬奇模板也是在这个网站中的。那大家可以在这个网页上看到这个模板究竟包含了哪些内容。首先它有大量的转场、标题、音效、呼出文字，还有 LUT。 那我们可以把这个网页往下拉，我们看到这里显示了这个资料包所包含的内容，同时我们看到下方也展示了这个标题所包含的样式，还有这个呼出文字的一个样式。同时这里我们能看到这个资料包所包含的一些转场的一些效果。那我们看到下方还有一个叫 Target Zoom， 那这个就相当于是一个目标缩放。换句话说，对于一些缩放的转场来说，我们可以自行决定把画面朝着哪个点进行缩放。那这个资料包的话，我觉得一个优势就在于它用起来是比较方便的。我们看到下方这里写的是 Drag and Drop， 就是它直接通过拖拽就能快速的应用。那这个对于经常做视频的小伙伴来说，就能节省很多时间。那在下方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展示了一些缩放的一些转场。同时我们看到上方这里也说明了，它会根据你视频的一个大小和分辨率来自行进行调整，所以用起来还是很方便的。那下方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些光影转场，还有一些分屏转场，还有一些旋转转场，还有一些故障转场。那这个很多都是我们之前在视频中有讲到过的，只不过我们视频中讲到的需要你动手一步一步去进行制作，所以相对来说会花一些时间。那如果你要经常做视频的话，可以直接利用这个资料包中的一些转场来添加到你的视频中，这样的话就能给你节省很多时间。那我们看到下方还有一些其他种类的转场，还有一些物体的转场。那这些我们一会儿都会在接下来的视频中讲到如何去利用这个资料包进行使用。那最后还有这个漏光效果，其实这个我们之前也讲到过。所以这个资料包其实包含的内容还是蛮多的。那这个资料包的制作者也希望我能够用中文给大家讲一下如何去对这个资料包进行使用和安装。所以接下来的话，我们就开始讲解一下如何去使用这个资料包。那购买完这个资料包之后的话，你会得到一个压缩文件。我们首先第一步需要把这个压缩文件进行解压，解压之后的话，你会能看到它包含这些文件夹。我们看到这里面它既包含了达芬奇16版本的模板，也包含了达芬奇17版本的模板。达芬奇的17版本在软件上有很大的改进，我们一会儿会讲到具体改进在哪些方面。那我们下载好这个资料包之后，比如说我们可以进入到17版本这个文件夹中。进入到这个文件夹中之后，我们看到有个文件的后缀是 DRP 结尾的。那这个 DRP 结尾的文件就是一个达芬奇的项目文件，所以我们第一步需要在达芬奇中导入这个项目文件来获取里面包含的转场效果。所以这里我们可以打开达芬奇的软件，在打开达芬奇之后，我们可以点击右键，让我们点击导入项目。点击导入项目之后，我们可以找到刚才我们解压缩这个文件夹，然后我们进入到针对达芬奇17版本这个文件夹。在这里我们选择这个 DRP 文件，让我们选择打开。打开之后的话，我们看到我们项目画面中就多了这样一个项目，这里就包含了我们购买的这些转场文件。我们可以双击进入到这个项目里面。那进入到项目之后的话，我们看到它包含两个文件夹，其中一个叫做 Transitions， 就是我们的转场。当我们在左边把它展开的时候，我们看到它包含了一些物体转场、一些故障转场，还有一些漏光转场。我们希望做的是把这些转场放到我们的共享媒体夹里面，这样的话在之后不管在哪个项目中，我们都能随时使用这些转场。这里我们可以看到下方我已经开启了共享媒体夹这个选项。那如果你在下方没有看到这个选项的话，你可以点击上方的显示，在显示中你把这个选项往下拉，我们看到有个选项叫做显示共享媒体夹，你可以把它打上对勾。
打对勾之后的话，你就能看到这个选项。那在这个共享媒体夹中，大家可以看到我在这里面已经做了一些自己经常使用的一些媒体夹，来方便我在不同的项目中进行使用。那如果我们想要使用我们所购买这个转场的话，我们只需要把上方这个 transition 这个文件夹通过鼠标左键点击，然后把它拖拽到下方这个共享媒体夹里面。拖拽完成之后，当我展开 master 这个文件夹，我们看到下方就多了一个 transition 这样一个文件夹，这里就包含了跟我们上方一模一样的文件夹。这样的话，在其他项目中，我们就可以随时使用这个转场文件夹中所包含的转场。比如说，这里我可以进入到另一个项目中，我们可以点击右下方这里的项目管理器，然后我们可以选择另一个项目。进入到这个项目之后的话，我们看到画面中有两段视频素材，我们可以在这两个视频素材中间添加一个转场。这时候的话，我们可以展开共享媒体夹，然后我们把刚才添加这个转场文件夹打开。在这里我们比如说可以先选择这个 Object Transition， 就是物体转场，然后我们可以选择 Boss。 我们看到在这个文件夹中，所有的转场都是这样一个图示，那这表示目前这个转场是处于一个离线媒体的状态，我们需要告诉达芬奇在哪个文件夹中去找这些转场。所以这里我们可以对 Transition 这个文件夹点击右键，然后我们点击下方的为所选媒体夹重新链接片段，然后我们可以在文件夹中找到这个 Asset， 就是素材，然后我们点击 Open。 点击完成之后的话，达芬奇就会在这个素材文件夹中去找到对应的素材。这时候的话，我们再点击刚才这个 Boss， 让我们看到所有的图像就显示出来了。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可以看一下目前我们所安装的几个转场。首先第一个就是物体转场，那顾名思义的话，就是它通过一个物体来把画面切到另一个画面。比如说我们可以选择这个篮球，然后可以把它直接拖拽到我们这个时间线上。当我们把这个篮球放到时间线上之后，我们点击播放键，我们看到就有个篮球从画面中划过，在划过的同时，它就自动切到了另一个画面上。那其他这些素材的原理也是一样的，只不过我们这个物体会有变化。我们看到这里面有足球、有高尔夫球、有橄榄球，各种各样的球，所以这就是其中一个转场效果。那我们看到上方还有这个汽车，那这里也是同样的道理，我们看到它有不同种类的车辆，像这种救护车，还有这个 Beetle 就是一个小甲壳虫车，还有下方这个消防车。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视频的一个情况来决定你想要哪种物体来做这种转场。比如说我们可以选择一个警车来做这样一个效果，我可以把它拖拽到时间线上，然后可以把刚才这个转场删除，然后可以把它放到两个素材中间，然后我们点击播放，就是这样一个效果。所以是比较简单的一个物体转场。那下方的话，我们看到这是一个 glitch transition， 就是我们之前讲的这个故障转场。我们看到第一个就是 VHS， 就是一些老的这种电视的一个故障效果。这里的话，大家可以直接在画面中看到你可能会看到的一个故障转场效果。那接下来的话就是 bad signal， 那这个 bad signal 其实也是电视的一个故障。那我们看到这里面也有不同的一个颜色，不同的画面效果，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决定你想要选择哪种故障效果。那这个 others 就包含了一些其他种类的物体转场，像这里有飞机，还有一些战斗机，我也不知道在什么情况下会用到战斗机转场，不过大家可以都实验一下。那最下方这里就是一个 light leak transition， 就是我们之前讲到这个漏光转场。那这个漏光转场其实也蛮常见的，比如说我们可以点击这个箭头把它展开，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暖光的，那下方的话也有一些冷光的。比如说我们这两段视频的话，它都是偏冷色的，所以我们可以添加个暖光转场。我们在上方比如说可以找到一个颜色比较暖的一个画面，然后可以先把下方的转场删除，然后可以直接把这个暖光素材拖拽到这个时间线上。我们看到就是这样一个效果。当然的话，你也可以根据之前我们学到的，可以通过 Ctrl+R 键去调出速度变化，然后你可以通过拉动这个鼠标箭头来决定这个转场的一个时间长短，所以你就能够自己去调节这个转场所最终达到的一个效果。所以大家这里面可以自己去试验一下。当然这里面还有一些其他种类的一些漏光转场，大家都可以自己看一下，这个种类还是蛮多的。那我们现在就讲完了通过项目文件所生成的3个转场。我们可以看到这3个转场有共性，就是它们都需要一个特定的素材才能实现这个转场。比如说我们看到的这个物体转场，它需要有一个球的素材，那我们这个故障转场它需要有一些故障的素材，那包括下方的漏光转场也是一样，它需要有光的素材。所以这些转场的话，我们可以通过共享媒体夹来把它应用到我们其他项目上。接下来我们要讲到的转场是不需要利用素材就能实现的，比如说像我们经常讲到的缩放转场、旋转转场等等等等。那这些转场要怎么安装呢？那在我们解压缩后这个资料包中，我们看到除了这个项目文件夹以外，还包含另外2个文件夹，一个叫 titles 就是标题，还有一个 transitions 就是转场。当我们打开这个文件夹后，我们看到它有包含了非常多的一些转场文件，但这些转场文件它是以 setting 这个结尾的。那这些文件要怎么安装呢？
安装的方法是我们需要到特定的文件夹中，然后把这些文件复制粘贴到里面就可以了。那我现在用的是 Mac 版本，所以大家可以在画面中看到 Mac 这个文件夹的位置。那如果你要是 Windows 的话，你也可以在画面中看到 Windows 这个文件夹所在的位置。那这里我就讲一下 Mac 的操作方法。首先我们可以选中所有的转场文件，我按 Ctrl+A 选中所有文件之后，然后按 Command+C 就对它进行复制。然后我们可以点击上方的 Go， 然后选择 Go to Folder， 就是前往特定文件夹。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 Library Application Support， 然后点击前往。然后我们接下来的话，我们可以选择 Blackmagic Design， 然后我们可以选择达芬奇，然后我们可以选择 Fusion， 然后我们选择 Template， 就是模板，然后我们接下来选择 Edit， 就是编辑。在这里我们能看到两个文件夹，对应的就是 Transition 和 Title。因为我们刚刚复制的是转场模板，所以我们进入到 Transition 这个文件夹，然后我可以按下 Command+V 去把刚才的文件进行粘贴。粘贴完成之后的话，这些文件就已经位于我们这达芬奇软件中。接下来的话，我们需要对这个达芬奇软件进行重启，所以我可以把达芬奇重启一下。重启之后的话，我们就可以点击上方的特效库。我们看到在特效库中有工具箱，这里有个选项叫视频转场。我们看到达芬奇有一些自带的转场，像交叉叠画、平滑剪接，还有下方这里不同形状的一些转场。这里我们不需要把这个转场拖拽到画面中，只需要把鼠标放在上面。当我们移动鼠标的时候，我们就能自动看到这个转场所带来的效果。那这也是达芬奇17新加的功能，所以比16要方便很多，不需要我们每个应用之后才能看到最后的效果。那当我们把这个选项往下拉的时候，我们看到在下方多了一个 Fusion 转场。那这个转场就是我们刚刚新添加的效果。我们看到这里有很多不同的转场选择。那第一个就是 Fade， 我们看到它就是颜色逐渐褪去的一个效果。这里我可以先把下方这个漏光转场先删除。那我们看到下方第二个转场效果就是 Roll， 它就是一个翻滚的一个效果。我们看到它可以从上往下这样一个翻滚，也可以从左往右这样一个翻滚，所以这样的翻转效果还有很多。那我们看到在下方这个 Roll 里面，还有就是按照不同角度去进行翻转，比如说它可以沿着对角线去进行翻转。那第四个转场就是 Spin， 那顾名思义，它就是进行一个旋转的一个转场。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中生成的效果是这个画面进行了一个360度的一个旋转，当然它也可以通过某个特定的角度去进行旋转。那第五个转场就是我们经常讲到的这个 Zoom In， 就是一个缩放。比如说我们看到下方有个效果叫 Zoom In Prism， 就是它像万花筒一样进行一个缩放。那当然这里还有个 Zoom In Spin Left， 就是在缩放的同时它会向左进行旋转，所以这些名称都很直接。那如果你想要使用这个转场的话，只需要把这个转场拖拽到两个视频中间。我们看到当我拖拽的时候，它并没有办法放在两个视频中间，那是什么原因呢？那这是因为我们第二段视频它的开头并没有留下任何余量。当我用鼠标左键把它往左拉的时候，我们看到这已经到头了。那一般在使用转场文件的时候，我们需要在第一段视频的结尾和第二段视频的开头都留出些余量，这样的话这些余量才能确保我们的转场效果能够应用到这两个视频中间。比如说这里当我留一定余量之后的话，我把两个视频再放在一起，这时候当我在拖转这个 Zoom In 的转场的时候，我们看到它就能像其他转场一样放到两个视频中间了。这时候当我点击播放的时候，就是这样一个转场效果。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可以把它往下拉。我们看到这里面还有刚才我们讲的这些故障转场。那这个 perspective 有点像我们做的那个旋转世界那样一个转场，就是画面有一个上下的一个旋转。那这 split 的话就是一个分屏转场，相当于是说它把屏幕分成了几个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在中间部分它是由左往右移，上下两个部分是从右往左移，所以给你一种屏幕分开这样一个转场效果。所以其实这个转场效果是非常多的，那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决定你想要使用哪种转场效果。除了直接拖拽来应用这些转场的话，我们也可以对这些转场进行进一步调节。比如说这里我们可以找到一个缩放转场，我们可以找到这个 Zoom In Prism， 就是这个万花筒缩放效果，我可以把它直接拖拽到两段视频中间，然后我们点击一下播放键。那我们看到目前它缩放的中心是位于画面中心的，这里我们可以手动来决定它从哪个点进行缩放。这里我们可以选中我们的转场，我们看到这个转场周围就会有一个红色的边框，然后我们可以点击右键，然后我们点击在 Fusion 页面中打开。打开之后的话，我们看到这个节点就是这个转场所使用的节点。这里我们可以双击这个 Group 去把这个 Group 这个节点展开。当我们展开 Group 这个节点之后，我们看到下方这里有个 Transform 节点，就是我们之前讲到这个转换节点。当我们点击这个转换节点之后，我们可以在右边把它展开。我们看到有个选项叫 Pivot， 就是锚点。那目前它的锚点是位于中心位置的，这也是为什么这个缩放是从中间开始。这里我可以通过鼠标去拖拽这个锚点中 x 和 y 的数值，比如说我可以把它的 x 往左移，然后可以把它的 y 往上移。这样的话，通过更改 x 和 y 的数值，我们就把锚点的位置
变到了左上角。那这时候当我们把播放头放到第一帧，我们点击播放的时候，我们看到它在缩放的时候就会从左上角这里开始进行缩放，然后逐渐的再展到另一个画面。所以大家可以在 Fusion 中调整转场中的这些节点，来进一步更改你所要产生的一个转场效果，来让这个转场更加符合你视频中想要达到的一个效果。讲完转场之后的话，接下来的话我们可以讲一下资料包中所包含的另一个内容，就是呼出文字。这里安装的方法跟我们之前讲到安装转场的方法是一样的。首先我们进入到资料包中所展开的文件夹中，然后我们找到这个 titles 文件，我们按 Ctrl+A 选中所有的这个文件之后，我们按 Command+C 对它进行复制，让我们跟刚才一样去找到刚才达芬奇中所对应的一个文件夹。这里就是我们刚才找到的这个 Edit， 然后 Titles 这个文件夹，让我们按 Command+V 对它进行粘贴。粘贴之后的话，我们需要重启一下达芬奇。当我们重启达芬奇之后，我们就可以点击上方的特效库，在这里我们可以在工具箱里面点击标题，在标题中我们看到上方有一些达芬奇自带的一个字幕文件，那下方这个 Fusion 标题里面包含的就是我们刚才复制粘贴到文件夹中的这些标题。那我们看到当我们把鼠标放在这个标题上的时候，屏幕是黑的，那即使我们把它拖带到时间线上之后，我们看到这个标题仍然是黑的。这是因为目前标题模板中所包含的字体并不是我们系统自带的字体，我们需要额外去下载。这里我们可以回到资料库中的文件夹中，在文件夹中我们看到有个 text 文件，我们可以把它打开，在这里写着如果你的标题无法显示的话，你需要下载下方几个字体。这里大家可以根据文件夹中的链接去下载好这些字体。那我现在浏览器显示的就是最上方这个链接，进入到这个链接之后，我们看到画面中显示的就是这个字体文字的一个样式。同时我们看到这里有个下载按钮，这里写着是 free for commercial use， 就是这个字体是可以商用的，所以大家放到自己的视频中也没什么问题。接下来的话，大家就可以点击下载，并且安装在自己的电脑中。那对于其他几个字体也是一样，大家可以先下载并且进行安装。安装完这些字体之后，这时候当我们回到达芬奇界面，我们看到刚才这个黑框就消失了，我们就能正常显示我们所安装好的这些标题。同时当我们把鼠标放到左边标题栏的时候，我们看到画面中也会显示这个标题所产生的效果。当我们在这个选项中移动鼠标的时候，我们也能看到这个标题动画整个的一个效果。所以大家这里面可以自己选择一下，像我们刚刚总共安装了54个不同种类的这个标题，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直接拖拽应用到你的视频中。除此之外，我们看到其中有些标题它是有些指示符号的，这里比如说我们可以把一个带有呼出符号的标题拖拽到时间线上，拖拽到时间线上之后的话，我们看到它就是这样一个文字动画。首先它包含了两个部分，第一它有一个弹出的一个点，另外的话它包含一个方框，里面有文字的内容。这里我们可以对这个点的位置还有文字的内容都进行更改。那想要更改这个标题的话，我们可以用鼠标点击我们刚刚添加这个标题，在右边我们看到有两个选项，一个是 title， 那在 title 这个选项中，我们能够调节我们想要添加的文字。那目前它显示的是 15%， 这里比如说可以把它改成中文，我可以在这里输入海洋。输入完成之后的话，目前它没有办法显示，那是因为我们字体不是中文字体，这里我可以把它调整为中文字体。调整完中文字体之后，我们看到海洋两个文字就出现在这个方框中。那在下方我们可以更改一下这个文字的大小，我们也可以调整一下这个文字的颜色。那同时的话，我们也可以更改一下这个边框还有这个圆点的颜色。比如说当我调整下方这个颜色的时候，我们就能对应的调整这个边框还有下方这个圆点，都给它们添加一个不同的颜色。除此之外的话，我们也可以更改一下这个圆点的位置。这里的话，我们就可以点击右边这里的 Setting 选项，在选项中我们可以通过调整位置来改变我们这个整个标题所处的位置。比如说我可以通过移动鼠标把它往右移，然后可以把它往上移。这样的话，当我们播放这个画面的时候，我们看到它弹出的位置就产生了变化。同时我们可以利用缩放来调整这个标题动画的大小。那跟对视频调整一样，你也可以对它进行旋转进行裁切，所以这个标题动画还有很多的这个改进空间。大家这里面可以利用50多个模板来更改出自己想要的一个标题效果。同时对于你很喜欢的标题，你也可以点击旁边这个星号，这样的话它就会显示在左下方这里的搜藏栏里面，就能快速调用你常用的标题，而不需要每次到这里面去找。那到这里的话，我们讲完了如何去安装这个标题，并且把它使用在你的视频中。接下来的话，我们可以讲一下如何去把资料库中的 LUT 去添加到我们这个达芬奇软件中。通常的话，要使用 LUT 文件的话，我们需要进入到调色界面。在调色界面中，我们可以点击上方的 LUT， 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系统自带的一些 LUT 文件，比如说它会针对一些不同的相机、不同的设备所自带一些 LUT 文件。当我们把鼠标放到对应 LUT 文件上之后的话，我们就能看到这个 LUT 文件所对我们的画面所产生的效果。
你可以理解为我们给视频添加一个滤镜一样。但是一般来说，这个 LUT 文件并不是单独使用的，是需要你在做完对应的调色之后，再应用这个 LUT 文件，才能达到一个合适的效果。那除了利用系统自带的这个 LUT 文件之外的话，我们可以安装这个资料包中所包含的 LUT 文件。具体的做法是我们可以点击右下角这里的齿轮，让我们选择色彩管理。在色彩管理中，我们看到有个选项要打开 LUT 文件夹，我们选择这个选项。选择这个选项之后的话，我们看到系统就会帮我们打开所有的 LUT 所存放的文件夹。接下来的话，我们只需要找到我们所下载好这个资料包，然后把资料包中的 LUT 文件夹拖拽到这个系统的 LUT 文件夹中。拖拽完成之后的话，接下来的话我们点击取消，让我们重启一下达芬奇。重启完成之后的话，我们看到这个 LUT 文件夹中就多了我们刚刚拖拽这个文件夹，就是这个 LUT 文件。我们可以把它展开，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各种各样不同的一个 LUT 文件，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选择你想要达到的一个效果。比如说这里的 warm 就是有点比较暖色调的一个效果，像这个 vintage 就是一些像是这种老电影一样的一个效果。那 nature 的话就是一些偏自然的一个效果。那 Hollywood 就是像好莱坞电影一样的一个效果。当然对于视频来讲的话，这个 LUT 并不像照片中添加滤镜那么简单，还是需要对调色有一些基础的了解。这里大家可以先学习一下达芬奇调色的部分，然后再学习一下如何去使用这些 LUTs。到这里的话，我们就基本讲完了这个资料包所包含的内容。除了我们讲到的内容以外，这个资料包还包含一些音效文件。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资料包文件夹中有个文件夹叫做 SoundFX， 这个就是音效文件，我们可以给它打开。打开之后，我们看到有各种各样的音效文件，比如说像 click 就是点击的声音， coin 就是硬币的声音， glitch 就是一些故障的声音。下方呢，我们可以看到还有一些自然的声音，还有一些弹窗声音，还有这个 whoosh 就是我们经常做转场会用到的一个声音。所以大家可以把这些音效文件和我们刚刚讲这些转场效果进行应用，这样的话你的视频就能产生更好的效果。那到这里的话，我们讲完了如何去安装并且应用这个资料包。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资料包里面所包含的内容还是蛮多的，大家可以根据这视频中所讲到的内容来决定这款资料包是否适合您。那如果你要觉得有用的话，你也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来进行购买。那我们在这期视频中所讲到的安装插件的方法，其实对于任何其他插件来说也是同样适用的。不管你是通过导入项目安装插件，还是利用 setting 文件安装插件，还是导入 LUT 文件，你都可以利用我们视频中所讲到的方法去进行实现。那希望本期视频对大家来说会有所帮助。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我是欢宇，我们下期再见。